可以打 iPad 吗？不行，怎么有可能？这个鬼有鬼电脑有鬼有鬼有鬼！哦，王坤成被吃掉。王坤成，你刚才是不是还在宰？哦好，我跟你讲，现在就是关灯看后面，不要看门，不要看门。我是蓝色铁卷门。在哪里？你直接跟我讲。他，哦，你们刚刚不是有看到电脑？对，电脑那个一直往里面走，哎，走好，走到底，你就会看到。好，那黑影对，是谁？那王坤成，哦，继续走，继续走。怎么会有打呼声啊？这边有人在睡觉。有。还靠腰哦，这地图音哦。